博楚智能焊接控制系统是一款专为钢构行业打造的焊接系统，支持 H 型钢、牛腿、塔脚工件的参数化建模。只需在软件中直接输入工件尺寸数据，即可生成相应工件图纸。可实现快速出图、免图纸、免试教，上手容易，测绘方便。适应小批量非标工件快生产，可根据实际工况定制化开发。